中原部落一幅幅壁画诉说着赛德克族传统文化故事及内涵。导览人员表示，从第1班到第5班各有不同的文化主题，对于游客来说是一项很好的活教材。那文化墙的部分就是前面那边的话，都是讲成年礼的部分，然后再来就是讲祭祀的部分、祭典仪式的部分。第3、第4班的话，他们的特点就是巫术。 有黑巫术跟白巫术嘛。第5班的话，它有发生一个中原未爆发的事件，抗日事件。在长时间未经整理之下，目前文化墙已呈现老旧、掉漆情形。部落导览人员认为，这样将导致游客对部落产生负面印象，希望地方相关单位能够协助维修文化墙。有做维修是很好的一件事情。那我们以后在做导览的时候，他们也会看得很快乐、很高兴这样。是希望说，如果就是公家机关或有关单位能帮忙整修一下那个文化墙，因为它已经常年一直以来都已经长一些青苔，或者上面都有一些颜色都有点那个脱下来落那个，所以我是希望说能整修因为现在又有很多的观光客进来，所以我希望像这种文化的东西能就是维修一下，就是给它弄得更好。 近年来，中原部落发展观光渐有起色，游客也与日俱增。对此，族人期盼文化墙经过维修，除了美化部落，也让各界深入看见部落的美。原视新闻，伊万弄南投仁爱采访报道。